最近要换车，预算35万，看了红旗 H9 四缸版和雷克萨斯 ES， 深深被红旗 H9 气场高级感吸引，不知道质量有没有雷克萨斯 ES 好。红旗 H9 呢，作为咱们国产的豪华品牌，而这个雷克萨斯作为这个进口的啊，也是属于这个日系的高端车型了啊。那么我们就具体对比一下它俩多大的差距。你要35万呢，选择这个红旗 S9 四缸机版本，那你买雷克萨斯 ES 只能买一个，能买到 2.5 升的最低配版本，如果是 2.5 升的次低配呢，需要40万了。从车身安全角度上去考虑呢，这个红旗 S9 整台车的高强度钢用到了 60% 以上，而且达到了5星级的一个标准，车身强度上是非常好的，要比雷克萨斯 ES 要好很多，包括热成型钢的使用率。而雷克萨斯 ES 它是基于丰田的 TNGA 平台打造的啊，这个很多这个车都是出自于平台这个丰田车型啊，包括凯美瑞啊、荣放啊、亚洲龙啊，都是出自于这平台。它这个发动机变速箱啊和这个凯美瑞、亚洲龙都是一模一样的，只不过是啊这个 ES 雷克萨斯呢，我就是全程进口的，然后就是说我这个车的品控好一点，用的材料好一点啊，做工更加的精细一点，高级一些。买的底盘做工更加的精细啊。那么选择雷克萨斯 ES 呢，尽量选择这个 2.5 升那个版本， 2.0 升它是匹配一个 CVT 变速箱，而 2.5 升那个匹配的是一个爱信 8AT 变速箱，有这个差距，所以说选尽量选择这个 2.5 升这个啊，动力会好一点，变速箱更皮实耐造一些。当然了，家庭使用选择 2.0 升这个 CVT 变速箱也是可以的啊，也没问题，能用住。那么红旗 S9 呢，它是匹配的是一个 2.0T 的自主研发的纵置的发动机，又匹配了一个纵置的七档的四驱双离合变速箱，都是自主研发的，而且它是个后驱动车，所以说动力上呢要比这个雷克萨斯更好一些。雷克萨斯车行不行？行，可以，皮实耐造啊，非常不错，车子很不错，比凯美瑞、亚洲龙品控的非常好，但是它的车太贵了，性价比不高，是不是啊？太贵了，车子是好车，只不过说定价太高了，那也有很多国人去为了加价去买它，说难听点就是被它惯的，知道吧？它不值这个价钱，在这个日本本土啊，才多少钱的车嘛，很便宜很便宜，对吧？到了我们这边啊，变成豪车了，车子是好车，就是说性价比不高。至于说两台车的行驶质感呢，雷克萨斯 ES 呢，家用是非常不错的，隔音方面、底盘质感方面都可以，家用非常好啊。而且这个油耗也不高，红旗 S9 这款车呢，它适合于商用啊，外观气场更加的强大啊，内饰用料更加的豪华，所以说这两款车呢就有这个趋势。如果是家用呢，雷克萨斯 ES 是不错的啊，长期使用车的发动机啥变速箱也都能用住。如果说你要是有商业活动，或者是商用，或者是偶尔也家用，那么你选择红旗 S9 啊更好一些，它能给你想要的面子、气场上都能给你啊，并且动力上也要比这个雷克萨斯 ES 要好很多。但是如果说你长时间使用这个车，我就想开个10年8年的，我不想换车了，稳定性还是雷克萨斯 ES 更稳定啊，日系车的这个发动机的技术耐造性还是说是非常好的。那也没有开过或者买过这两款车的小伙伴，对我说的没有不同意见的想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欢迎大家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拜拜。